真的孩子，我非常高兴，所以我希望这也能令你高兴。哦，哇哦，谢谢爸爸。这是什么？打开看。嘿，哇哦，这是我一直想要的天文望远镜。谢谢爸爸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啊，这不难猜到，你给了我们很多暗示。 我要试试看，这可真是太棒了！我想天文望远镜想了有10000年了，现在我先看什么呢？土星环还是天王星的卫星？哦，还是先看看月亮吧。我先把焦距调好。啊！ 电话挂了，还可以省下1毛钱。<笑>小妖队，我是杰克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用你的新天文望远镜看到月亮上有一个怪兽，你能确信吗？好，你等着，我们马上就来。 起来！现在就走，小妖队出发！ <音>这样叫醒我也太粗鲁了。他在那儿，我从那儿看见的，真吓人！我想我再也不会喜欢什么天文学了。别害怕，库珀，一切都会好的，把它交给我们好了。艾迪，你过去看看。哦，杰克，非得去看吗？没有问题。我只是问问。 您能肯定那不是科波的幻觉吗？科波多年来一直对天文学很感兴趣，先生，现在他居然下成这样，我相信一定是事出有因的。什么也没有看见，杰克，你看反了，艾迪，是吗？哦，是的，我看到月亮了，看上去，呀！ 爸爸，我害怕。勇敢些，孩子，你必须面对恐惧，这样就不会再被他们吓到。就像这些降妖队员，他们就不害怕。振作些，艾迪，你看到什么了？月亮变成了一个怪兽，和我看到的一样。你看到了什么 ，Tracy？ 没有，可我看到了，杰克，真的。我相信你，艾迪。可如果 Tracy 没有看到的话，那就只有一个解释了。你快说，杰克。被妖魔缠住的不是月亮，而是天文望远镜。<笑><笑>
天文望远镜。我们现在该怎么做，先生？你们到楼下去，那儿安全。剩下的就交给我们，想要队员来处理。我就担心他会这么说。让我看看，这是一个怪兽，对吗？不错，杰克。让我来看看。呀！是的，就在那儿。现在我们要把它弄出来。有这必要吗？我对怪兽最过敏了。我们都很害怕，但这是我们的工作。把你的绳索准备好 ，Tracy。往那个孔里喷一点响咬瓦斯。是。好的。喷中他了，现在再喷一次。尖牙兽，我猜就是他，快点抓住他。抓住了。你们想得倒美，笨蛋家伙。啊，抓住了 ，Jack， 我来了 ，Eddie。哇哦，爸爸快看，想要队员们正在追击怪兽。抓住他，杰克！抓住他，坚持住 ，Tracy！ 干得好 ，Eddie！ Tracy， 我离开太远，没法对他用除妖器，想想办法。好的。干得好 ，Tracy！ 这个可以把你解决掉。呀哈哈，成功了 ，Jack！ 目前是成功了 ，Eddie。可是等他一回到幽灵总部，魔王又会让他恢复原形。我们去和兰德尔一家谈谈。我不明白，康先生，你说这个尖牙兽是为魔王效力的。可魔王有什么必要吓唬一个小孩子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兰德尔夫人。不过我们一定要找到答案。我很感激你，康先生，在我儿子的望远镜上弄鬼非常卑鄙，这有可能永远打消他对天文学的浓厚兴趣。不过幸运的是，我们明天带他去参观航天中心，希望能借此忘掉这件可怕的事情。啊，但愿如此，夫人。但是魔王很狡猾，我们要弄清楚他到底想干什么。来吧，伙计们，别担心，兰德尔先生，一切包在降妖队身上。哦，是的，我想是这样的。是的。哦，天哪，他们又来了。现在我们去哪儿？我们到2960年去。哦，天哪，你要去找费丘了。不错，艾迪，我们有许多问题，我想费丘拉也许会知道这些答案。哎呀！你没有完成我给你的任务，我应该让你永远保持这个样子，但是我还用得着你。现在你们两个听着，就是现在，降妖队员们正在赶往2960年的未来世界，去见费丘拉。我们一定不能让他们发现科波尼库斯兰德的秘密。你们必须制止他们，快去！
欢迎你们到2960年来，朋友们。你们从那么远赶来是为了什么呢？我们想问你一个问题，费丘拉。魔王对一个孩子的望远镜想干些什么呢？有谁知道他想问什么吗？我来解释一下。我们刚刚发现魔王正在我们那儿的一个小男孩的天文望远镜里捣鬼。哦，那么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我们正希望你能告诉我们这个答案呢。是吗？我想不出他打算做什么。那个孩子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名字叫他们在那儿。来吧，尖牙兽，还有高个子吓人魔，让我们打垮他们。干我的降妖队员。套住了，我把你捉住了，跳。还没了，宝贝儿。是我捉住你了，现在让你尝尝我的速冻剂的味道吧。重新开战吧，你这个笨蛋。哦，对，该用上我的绳圈了。哦，这回他可不管用了。对不起 Tracy。 先别急着道歉，伙计，看我的。坚持住，当心。你们别猖狂了，来了。哦，回去见魔王喽。谢谢你的帮助，费丘拉。哦，你别这么说，杰克，你们来了，这里热闹了很多。哦，谢天谢地，总算结束了。我想魔王一定是企图阻止我们和费丘拉谈话。可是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，这毫无道理。不过那个孩子到底叫什么名字？他的名字叫说呀，叫什么名字？刚刚这么一搅和，我全忘记了。库伯尼库斯兰德，是这名字。你怎么会记住的？很简单，杰克，就写在这儿，瞧，库伯尼库斯兰德。啊，库伯尼库斯兰德，天文学之父。你究竟在说什么呀，贝丘拉？库布尼库兹兰德尔发明的飞船使人类终于能够在星辰间旅行了，正是他开辟了在银河系和平移民的道路，他非常有名望。可我们认识的科布兰德尔才10岁，他根本没有做过你所说的事。你说的事还没有，可是等他长大了他会的。总算明白了，魔王一直想统治整个的银河系，因此他必须设法阻止库布尼库斯兰德尔发明新式宇航飞船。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，也想使小科布对宇宙产生恐惧，于是也就不想再发明什么宇宙飞船了。魔王不会就此罢休的，兰德尔夫妇打算带科布去航天中心，魔王肯定会在那儿进行第二次袭击。这么说，降妖队员已经发现了我的计划，但是我还是会赢的，绝对不能让科贝尼库斯兰德尔发现他的新型宇宙飞船。现在科贝尼库斯兰德尔他对太空很有兴趣，你们我邪恶的仆人必须毁掉他那种兴趣，通过恐惧。减压兽、高个将、弗拉特拉特、胆小鬼和催眠鬼，现在到航天中心去，然后把恐惧注入那个孩子的心灵。如果降妖队员跟你们捣乱，你们知道该怎么去做，快去。我的天哪，这可太有趣了，我从来不知道火箭会有这么大。
他们必须造成这么大，因为它必须装载许多燃料。你喜欢这个吗，孩子？当然喜欢，爸爸，真是太棒了。这儿还有样东西你可能感兴趣，孩子，巨型天文望远镜。不不，爸爸，有什么不对头吗？不，只是天文望远镜。这是他联想起他最近一次可怕的经历。没事，孩子，去吧，去看看。去吧，孩子，去看看。真的没事。你这可恶的怪物，我对你折磨我的孩子受够了。爸爸，你安静些，我再也不会怕你们这些怪物了，你们不过是一些恶棍。哦，这么说你不怕我了？嗯，不。说得好，库布，现在你们全都离开这儿，对付这些蠢货对我们来说是小菜一碟。我希望他没有把我们俩也算进去。对，这是你们这群家伙最后一次干扰魔王的计划了，以后就不会再有机会了。抓住他们，快行动，行动，降妖队员。啊，中了，饭桶杰克。好困啊。谢谢 Tracy。 成了，谢谢贝丘了。不用客气。可恶，哦，讨厌。现在我要给你点颜色看看，该死。你们把一切都毁了，等我回去告诉魔王。我还是回去告状的。好，你们赢了。不，考博，是你赢了，我们只不过赶走了妖怪，你才是击败他们的人，因为是你决定了不再惧怕他们。是啊，科博，既然魔王已经没有办法再让你惧怕宇宙了，那也就意味着你把他打败了。我不明白。我知道你现在还不明白，可是你会明白的。20年之后，你们将会为你们的儿子感到非常非常的骄傲。将会为，我们现在已经感到了。再见，降妖队员。谢谢。啊！我讨厌快乐的结局。哦嘿，在今天的故事里，一个小男孩学会了面对恐惧。害怕本身并没有什么，它通常会使你避开麻烦。可是不要因为恐惧而不去做真正重要的事。科博学会不再惧怕妖怪，于是成长为一名著名的科学家。如果有什么可怕的东西挡住了你成功的道路，你必须面对它，你会为此而感到高兴。